卡同其他信用卡的分別就是在於雲通對會員的承諾，因為雲通會員可以享受到很多專有的權益。今夜了，這間房還會不會留給我們呢？當然了，我們用雲通卡訂房的嘛。我們的錢、護照還有雲通卡都不見了啊。不用擔心，我們可以幫你的。啊，這就好了。啊，好耶！好出來了，謝謝啊。是啊，全靠雲通卡的。遇到咁嘅情形，运通嘅全球支援服务会为你介绍律师，你签过嘅单都会寄翻俾你，方便核对。你真系好靓啊！梗系啦，我嘅新两部。运通嘅承诺就系保证会员享受到专有嘅个人服务，处处备受尊重，会员独享专有权益。要成为运通会员，请即索取申请表格。